好，第3天啊，今天终于不一样了，我们要去钓鱼，我们要去钓章鱼。钓章鱼的话，应该是要吃东西啊，还是要炸矿？我只随便讲。好了，看起来是要炸矿，因为好运日不是常常有的，所以可能真的要去炸矿。然后这个磁铁戒指，原来我一直戴在身上，我一直以为我戴的是盗窃戒指。哦，好漂亮！虽然说一坨一坨的，可是还是很漂亮。这个我会用到。好吧，先借放。啊，反正去炸矿啊！今天也该做的事情我们都做了嘛，对不对？总是要伤起来。不行，放的那么乱，到时候会找不到，靠呀！然后要准备什么？其实我也不知道准备什么。我是不是没有买啊？哦，吓我一跳，因为我没有买。这个要买了，一直卡。3倍浓缩应该不够。OK， 这样子 OK。感觉今天会拿到抚摸机哦。这样吗？其实我有点忘记我是怎么放的。这样吧。想一下，今天有什么事情要做？除了盖鱼池之外，不可能第3天可以收获吧？没道理啊！还是杨桃可以收获？啊，杨桃收获我也不管了。不确定哎，搞不好杨桃是真的可以收获。啊，这个仙人掌看到就想拔，而且还是金星的。应该够吧？不可能这样不够吧？啊，不行，强迫症，一定要拿。浪费1个小时，那没办法。到时候椰子也要丢掉，可能1星的，金星的我们留着。好险我们没有接看板的任务，不然又解不了了。啊，有煤炭呢，算了。哦，有黄金呢。还刚开始而已啊，很紧张。OK， 完蛋了，我这个麦克风的线卡到我的手。完蛋，感觉浪费很多时间。可是我感觉这个楼梯有没有比较省呢？哦，我知道为什么了，我没有喝，是不是？想说奇怪怎么那么卡？太久没炸矿了啦。不行，我们现在补楼层数，补一下，多放个楼梯。哦，原来我没有吃东西，难怪跑那么慢。
18，好像也没有18，乱狠的。算了，再给他炸。没有啊，浪费。血蝙蝠哎、他们现在那个翡翠多了，开始有点浪费了，走一个浪费流了。这个黄金还是我想要。OK， 我为了看这个黄金，结果看到一个楼梯耶，怎么讲？拿一下黄金了。如果没有看到这个楼梯，我可能又是耍白痴了。OK。啊，一直浪费时间。不行，我们还是要。因为我们目标是抚摸机，所以我们不能浪费时间，不能这么一直拿那什么黄金啊那些。啊，算你屌！本来想说要上一下史莱姆任务的，就好硬哦，真的超硬的。抚摸机 ，OK， 没事。因为前2个抚摸机意义重大嘛，一个是小鸡嘛，一个是牛嘛，所以前2个抚摸机意义真的是重大。之后拿到的就比较还好。所以难拿一点也是 OK 的。心脏跳了一下。怎么那么快？就中午12点了，奇怪。这些时间也过太快了。啊！积蓄，我背包很快就满了，但是我还是希望能够多开宝箱城。一起杀一杀好了，那这样子啊，刷怪任务，恐龙不知道算不算？哎呦，这个东西很占空间耶！感觉他直接走楼梯下去的。啊，出个楼梯挺给面子的。哦，要不要这颗钻石啊？不要啊！不行，顶不住了，直接下去了。哦，又看到楼梯了，故意的是不是？算了，有楼梯总比没楼梯好。朋友在玩魔猎人，那我以前玩 PSP 啊，那个魔物猎人给我的感觉很差所以我现在电脑的魔物猎人都没有在玩。
一定要杀！如果不杀，就让他觉得我是一个好欺负的。因为以前玩 PSP 的《魔物猎人》啊，他都会，他那个地图就会很大，然后一直狂刷猛刷，然后说实在的，连线也没有连线几次，然后觉得给我一个感觉是有点，不好的回忆吧，就没有到真的很香的那种感觉。反正是这游戏的联机跟那个饥荒连接还比较好一点点，魔猎人没有想象中这么的，给我的感觉没有这么有趣。是玩过啊，而且我那个时候是玩 PSP 版的，那电脑版是不是差很多？电脑版就没买过，可能差很多啦，不能这样讲。接下去不知道会不会死。蓝宝石，有洞吗？没有。哦，宝箱城是很多啦，但是洞很少。不过也还好啦，我们最主要是开宝箱嘛，其他我们也不是靠这个赚钱的，倒是还好。所以多按一个楼梯就多下去一层嘛。而且我们沙拉也不少啊。哦，这边有个洞哦，没看到，第一时间没看到，被炸哦。OK， 这边的怪怎么这么奇怪？完蛋！感觉身上东西越来越多了。他刚怎么不摇我？主要是拿抚摸机啊，然后偶尔赚一下东西。所以我在想，我干脆就把我炸的东西全部卖了，然后再换一些钱再来炸。OK， 这个地形都很不好。如果有一些如果有矿石是可以炸出煤炭就好了。奇怪，怎么会？他可能觉得我五彩拿太少了，就发那么多这个给我，结果还是没拿到。不要了啦。这个会一直重复拿到，先留着。这个也不要了。不是很想炸感觉这边炸不会有楼梯。结果有了。OK， 这东西蛮缺的，确实是算好用的东西啊。差点死掉。哇，这边有个4个的，
感觉4个了不去炸，好像就是故意不拿五彩的感觉。这有4个呢。OK， 没有五彩，哭啊！奇怪，今天怎么那么的卡？是我心态有问题吗？是我太想要抚摸机造成的吗？应该是我心态的问题，所以才觉得炸快很卡。我应该把目标放在冲绳，而不是抚摸机，可能就不会这么卡。好啊，他这个每次都是我刚好爆炸他才死的。吃一下，没吃到。这间公司也很多事情，就很烦。全球的经济明显的变好了。人类就是大家是一种很奇怪的习惯力很强的动物。当我们不习惯打仗的时候，或者是我们不习惯通货膨胀的时候，我们就会很痛苦。那很痛苦就会直接反映在经济跟消费上。但是当我们长期在经济不好跟习惯打仗的这条路上的时候，经济又会莫名其妙的复苏。一样的田种一样的地，一样的资源挖一样的油田，没道理经济会越来越好。唯一的解释就是人总是会习惯。当你习惯买手机的时候，你就会觉得那东西并不是，就是你就会觉得那东西是必要品，而不是消费品。但其实手机应该是消费品，这是习惯造成的。哎呀，简单来说就是公司越赚钱我越累。就是我的公司赚钱也不关我的事，为什么我那么累？我只是想在家打个电动啊。其实我比较想要，不想要楼梯，也不想要这个五彩。哦，8点了，8点了，我宝箱没开几个，我感觉比上次多了。OK， 丢掉，太卡了。跟这个地形一样卡。其实有些，哎呦，这有些绿宝石感觉很少哎。你看，我们到144层了，出现4个1矿石的，其实也是很少。就是一颗炸弹能够炸到1矿石的很少。所以如果有办法一次炸到4个1矿石，我觉得应该还是要炸一下。跟冲层没有关系啊，就是跟价值有关，难得啊。炸一下。
看你就会比较高几率拿到五彩。像这个有3个，其实也是可以炸一下。可是我们最主要是要拿抚摸机耶，所以其实我们是不是应该要直接一直按楼梯啊？看一下，对啊。好啊，挡住我的去路。可是因为这时候我们背包捡了一些垃圾，想要煤炭呢，还蛮多的呢。哦，好想煤炸哦，200多伤害。给电池还可以接受，比较稀有，这可能要丢了。这都买得到啊。其实翡翠也可以丢了。好想哦，先留一下吧。哦，4个。拍谁？哦，我一直讲话，我忘记吃东西了啦。有都被它亲到一下，这样。哦，这地形也太乱了吧！我是故意的，我是故意一直用楼梯的，因为尽量用楼梯的，因为我想要早点拿到那个抚摸机。绿色的第一次看到啊，怎么一下就死了？我以为它会跟那个蝙蝠一样硬硬的。骗我，垃圾！哦，看可不可以一次炸5个？哇，可以耶！好啊，强迫挖矿啊！好啊，什么鬼啊？这个拿着走了，没有什么石头还是说其实这游戏没有石头，反正是最容易出楼梯的。如果只有1颗石头，是不是敲一下就应该会有楼梯啊？好吧，把它压完吧，把东西压完。还是拿一下碳啊。OK， 那炸了，有点小亏哦。刚讲完有点小亏，出一个，哎呦，干嘛？感觉还是要炸感觉会出5彩，感觉错了。
OK， 时间暂停之术。压一下看看会不会有宝箱子。看起来是不会。多一颗五彩，还行。3个楼梯换1个五彩，应该没了。OK， 没了。倒地，什么？怎么还不倒地？哦，终于倒地了。哦，我们有出货是不是？这好贵啊！看一下背包有什么。顺便看一下贾斯生日。没有抚摸机啊，5个五彩，这好像固定都200个好像300-400个会比较难一点，可能我目前技术这样子。然后这好像固定100多，然后铁跟铜就比较少，然后沙拉吃的比较凶，炸弹用的比较少，那可能我楼梯用的很多，这样也好，因为炸弹实在是有点贵，然后煤炭拿的比较多啊，因为我刻意的去拿一些煤炭。感觉运气不是特别好，当然可以接受，至少拿到一个种子生冷气嘛，这会用到。好，拜拜。